紧急救援！一只华阳龙遇到麻烦了，它被藤蔓缠住了，我们快去帮它吧！嘿，救援队变身！救援队变身！准备就绪！恐龙救援队出发！我们得想办法。首先把它救下来。身上被尖刺给刮破完了，我们把它带到安全的地方。现在给它扫描一下。哦天哪，这个尖刺是怎么插进去的？要赶紧帮它拔出来。给伤口消一下毒。再涂上药膏。好啦，现在给背板补上破损受伤的部分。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还有这里，治疗完成，伤口也痊愈了。华阳龙，你要小心吧，王龙，它可不是好惹的，不要再把你的背板弄破了。恐龙救援队任务圆满完成，恐龙救援队出发回家。再见，华阳龙。小朋友们，华阳龙超酷，它背上长着一排尖尖背板，像小盾牌，尾巴也厉害，末梢有尖刺，遇到危险，骨板能挡一挡，尾巴一甩，尖刺出击，让坏恐龙不敢靠近。
紧急救援！紧急救援！有恐龙需要紧急救援！是紧急救援，我们出发吧！好的。是迷惑龙，有危险！救援队变身！救援队变身！准备就绪！恐龙救援队出发！迷惑龙，不用担心，我们现在来帮你。先帮他从树杈上解救出来吧。他好像脖子受伤了，是被树枝弄伤的吗？这个大家伙我们移动不了，先给他扫描一下，看看哪里受伤了。哟，找到了，我们变小进去看看吧。好的。喉咙里卡了好多大石头。先把石头拿掉吧。把这些树叶也都清理了。哦天哪，喉咙里还滋生一些有毒的蘑菇。搞定！以后要当心，这些蘑菇可不能吃。再给它喷点药，恢复得快一点。太棒了，治疗完成，我们出去吧。迷惑龙，以后不要这些蘑菇了，它们是有毒的。恐龙救援队任务圆满完成。再见了，迷惑龙。小朋友们，迷惑龙体型巨大，食量惊人，爱吃鲜嫩树叶。它吃饭时会把石头一起吞进肚子，因为它没尖牙磨碎食物，石头进到肚子里像小磨盘一样，把树叶、树枝磨碎，让它更好消化。